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统一健身俱乐部民生馆的私人教练密祥威。然后我们今天要来介绍的是我们的间歇训练。间歇训练的定义是什么？就是在一定的时间内，把我们的心跳或是我们的运动强度提升到所谓85%以上，然后再经由适当的休息，然后再重复操作。间歇训练这个东西，尽量不要超过30分钟。超过30分钟你还能继续做，那就代表你刚刚的过程中可能没有尽力去做，它就不叫一个完整的间歇训练。好，那我们来讲，所以间歇训练，那讲到85%，所以现在很常网络上看到一些所谓几分钟运动叫做间歇训练。那它有一些棒式、深蹲，因为对每个人对于运动强度的感受是不一样。像有人体能很好，你去做深蹲，你可能就要做个30个、50个，心跳都不一定会到85%以上。所以我们要找到最适合自己的间歇训练。心跳我们要怎么算？大概是我们的220减掉我们的年龄。再去减掉我们平常没运动时、安静时的心跳，这个叫保留心跳。再用保留心跳去乘以我们所要的趴数。我今天要85%，所以我保留心跳乘85%，再加上我平常安静时的心跳，就是我要的答案。以教练本身来讲，我今年24岁，所以220减掉24岁，然后再去减掉我的平常安静心跳，大概是59到60，我们59哈比较低，59那。算出我的保留心跳大概是137左右。好，那137我们再去乘以我今天要的强度85%，那算一算85%乘完，再加上我平常安静的心跳59，大概是175上下。对，所以今天这个动作我做完没有175还可以讲话跟大家聊天，那就不叫间歇训练了。OK， 那我们来讲间歇训练，我把它分成2种，第一种是我们1分钟的间歇训练。一个动作1分钟，所以代表我们在1分钟内冲到85%，可能我们不用到这么尽全力。然后另外一种是30秒内冲到85%的间歇训练，这个就代表是你要全力冲刺。所以呢，我们初学者适合做的是1分钟的。那你今天想挑战自己，进阶对自己体能有信心，那你就可以选择做30秒的。OK， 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来开始我们今天的间歇训练的课表。OK， 那我们先做初学者版本。初学者版本呢，我们先准备第一个动作叫深蹲加肩推，我们可以准备2个适当的哑铃。好，哑铃不要拿太重，你要有把握，你可以举它1分钟。OK， 那动作我们开始。第一个动作，我们双脚比肩稍宽，因为我们待会有深蹲的动作，然后再来2个适当的哑铃，扛在肩上。OK， 然后保持身体笔直。OK， 然后记得深蹲这个动作，先启动你的髋关节，臀部先走，很简单，屁股先走就对了。OK， 臀部先向后，慢慢蹲下，接着蹲到一定的点，再用你大腿的力量带上来之后，接着肩推，然后重复动作。好，假设1分钟到，好 ，OK。如果1分钟到还是可以这样讲话，那这就不叫间歇训练了 ，OK？ 所以你要试着调整自己的速度。第二个动作是我们的波比，我们先做初学者版本。初学者版本我们就不要跳，很简单。我们现在开始，双脚比肩稍宽，然后我们2只手快速的蹲，因为蹲下然后去撑地，蹲下撑地之后，用下肢的力量把身体向后弹，再弹回来，站起来。这是一个动作，我们要连续做1分钟，所以我做一次连贯的。好，连续1分钟完啊，好喘，那就有间歇训练了。OK， 然后一样再经过适当的休息，1分钟的间歇，我们原则上大概休息40秒到1分钟左右。所以你休息太短，你等于下一组根本不能尽力做；休息太长，你又完全恢复了，也没有所谓的间歇效果。第3个动作叫登山者，找到一个适当的台阶，2只手垂直的撑在台阶上面之后，2脚向后，脚尖顶地，身体挺直，所以不要过低，也不要过高。到这个点，大概成一个直角三角形的样子。然后我们做屈膝，然后接着换脚，然后间歇训练的版本是加快。好，挑战1分钟。好，假设1分钟到，有没有很喘？非常喘，那这是又有间歇的。那我们再适当的休息。第4个动作，一样休息，大概是40秒到1分钟。
心跳大概稍微恢复了。OK， 那我们接着第4个动作，抬腿跑，一样双脚站直立于地，然后我们2只手放在外侧，然后就是原地的抬腿跑步。所以我们一次1只脚，1、2、1，然后记得用脚尖着地。那加速起来就是挑战自己。假设这个速度太快，你做不到1分钟，那你就要放慢。假设这个速度做完1分钟没感觉，那也要加快。OK， 找到适合你的速度，这就是你的间歇训练。好，那像刚刚做了这么多个间歇训练的动作，那我们来想一下间歇训练的好处是什么？第一个，以减肥来讲，间歇训练的效果可能会比我们一般的有氧或是只做肌力来得好。然后间歇训练的好处是，我们做完，你今天强度真的有到一定的强度之后，也许24小时到48小时，你都还在持续的消耗热量，那叫所谓的后燃反应。因为我们的肌肉有一些微小的破坏，因为我们动作强度很强。然后再来间歇训练的好处又是，可能我们的体力也会变好。然后再来，因为有做很多肌力型的动作来完成这套训练，所以你的身材可能会线条更精更好，然后肌肉都可以保留住。肌肉保留住的好处是什么？代谢率会上升，对，你就比较好瘦。然后再来，最后我们讲到间歇训练，可能就是因为它减脂肪的效果比较强。所以它当然减脂肪这件事情是全身按照比例，不是说你练哪就瘦哪。所以当然它减脂肪的比例高，所以你可能包含你的脂肪肝、三酸甘油酯什么一些血脂之类都有可能会降得比较快。但是相对的，你要先把基本的体能做好，再来做我们的间歇训练哦。